来这里，就是让你活着回去的。算了，从小到大一直都是我保护你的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我现在是警察。这就是你说的随便走走？我也没让你白跑一趟。我要把他带回来，带回来归案。只要你证明我父亲是清白的，那我就是清白的。何道云何一直被追杀吧？就那么想找死啊？不要怀疑自己的工作，不要怀疑自己所做的努力。你们也知道我杨清泉的规矩，我最痛恨的就是毒品。王浩中只信自己的兄弟，你跟万和达是不是早就认识？为什么不跟我说？你要毁了你自己吗？你看看你现在什么样子。